秦总，秦总，好来，秦总这边请，这边请，这边请。哎，秦总，你是不舒服吗？你们秦总对你这里特别不满意。一个小乞丐，随便找个小地方就好意思叫公司是吧？还敢把我们喊过来谈生意？我们可是奥龙集团。奥龙集团，哎，老板是不是姓祥啊？地方虽小，见识还不错啊，还知道我们祥总啊。这能不能办好事情？热得要死，连个空调都不会修吗？你们这里？哎，好，马上。哎，祥总，哎，你好。哎，你是销售部的小邢，上次大会上见过您一面。哦，是你呀！哎，祥总，去部门做小事，为了您来，下次我们2个人。放屁！班主任空调谁都没做吗？搬手递过来。哎，什么情况？小王，你怎么又把车撞了？不好意思啊，老师。呀，这小周嘛，哎，不是当网红去了吗？学别人做网红，还租豪车，这撞一下几个月白干了吧？你这能挣钱吗？什么白干？他去年亏了100多万了。做不起来，你还做什么呀？哎，也就100多万嘛，10年才亏1000多万。推起来！啊！我朋友把你车撞了。就这辆啊？咦，这不是你家最便宜的那辆车吗？谁撞的？哎，小王，快过来！撞就撞了，不要了，送你了。这找的。周周，你明天再去我家挑2辆，顺便跟我爸妈吃个饭吧。哎，不去了，这些没钱花了。雅雅，给他转点零花钱嘛。好吧。转过去啊。支付宝到账1000万。哎，又能亏10年了。哎，我们一起来。你好。哎，哑铃是吧？啊，你好。是吧？你干嘛呢？亮亮，我跟你说，现在出来相亲啊，女人可得好好擦亮眼睛。像这种人，我来帮你会会谈啊。你有房吗？没有啊。那你有车吗？也没有。你看哑铃，我说什么来着？他这种人没车没房，你跟他在一起肯定不会幸福的啊。换一个，你说的有道理。那我先走了哈。准没错。哎，别走啊！我跟你说，我那个闺蜜她穷，你们2个没车又没房的，肯定不幸福啊。但是啊，我有，而且啊，你想要的我都有。给点钱呗，给点钱呗。哎，帅哥，不能停，为什么？哎，这上面容易掉东西下来的，你的安全不好。什么掉东西？你这种人我见多了，就是你给你占车位，知道吗？叫什么？你赶紧给我！一下呀！你扶呀！我不服你们。哎，三哥！哎，你们在看热闹的。哎，帅哥，你怎么把人想的那么坏呢？我好心提醒你，你怎么就是不信呢？来，把手机给我，我给你喊救护车。啊，不对，你就是趁我受伤想抢我手机，不给。你们在干嘛？啊，尊敬的周先生，您60秒完整被子体验时间已结束。如果还需要体验完整被子，请成 VIP。你们不是说免费的吗？啊，这一节是您免费的被子。我操！哎，纸呢？哎，周先生必须充会员才有纸。我会在外面充过会员的吗？那是客厅的会员，这边是厕所的会员。有没有免费的？看广告可以。什么广告？想剪头发去哪里？总是洗眼圈，想剪哪里剪哪里。啊，这烧饭了怎么办？哎呀，到中式流程歌，客户人物怎么说？贼棒！周先生，广告结束了。现在可以有纸了吧？我操！哎，大家新年快乐！大家来抽奖，小你先来。又是我，哎，拿去。PS5一台，我就猜到了，每年活动都送这些。好抠啊！这是谢参与奖，这抽了都有。我来试一下手机。三亚1年全家油加 PS5一台。哇，一等奖这么夸张？这不是1等奖，那一等奖是什么？你别管嘛，来把机票什么全部都给他包了，还有一台 PS5，拿去。这 PS 就有多余了，更是搞活动年年剩这个，我们家每人都有一台。哎，应当你可以挂闲鱼上去卖啊！最近我身边人都用闲鱼 APP 上卖闲置赚钱，像你这种闲置 PS5一下子就被抢光了，还能赚点生活费。快点击下方链接上闲鱼卖闲置，挣点钱吧！小月麦卡龙720 S 一台，哇！已经海底住房一套。帮主，您的开水白菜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帮主，我得为你的健康负责，你怎么证明这是一颗白菜？啊，传厨师。
帮主，你看，这是白菜的母体，这个叶子就是取自于它最精华的部分。这是白菜的权威科普，你看是不是一模一样？啊，你怎么证明它是一颗新鲜的白菜？传证人，这是我早上才从地头挖的，新鲜得很，视频为证。库存你说的就是我们的。哦，你有没有种菜资格？这是我的种菜资格证，那你有没有？这是我的种菜资格证。这是我的端菜资格证。帮主，这下没有问题。帮主，请。哎，回家了。嗯，帮个忙可以吧？啥事啊？我想1至2个月工资。我不是刚刚发过你钱吗？怎么还要啊？好兄弟有难找我帮忙，没办法。都不要借钱给那些狐朋狗友了，都是些骗子啊！什么狐朋狗友？他们都是我隐形不离、出生入死的好兄弟，你凭什么这么说他们？帮主，他那些狐朋狗友每个月都来借钱，工资都借出去了，还过吗？哎，你们别吵，哎，转给他吧。好的，帮主。嗯，钱交了没？这是好兄弟。收到了，哇，选择你吧，帮主给我们的。哎，你们缺钱是吧？这样，你们给他绝交，我把你们安排到海外公司当主管。我早就不想和你这种做朋友了，他不是为了钱，是为了和你这种做兄弟。就是啊。来，有东西怎么签？嘿，帮主，咱们海外公司在哪呀？哦，在南非。你这是不能吃。哎，让开！这件事情的严重性我想你车准备好了吗？这为你背本市最快的车。这件事办得不错，抓紧时间吧。车已经在楼下，帮主这边请。我操，秦管家，你告诉我这是本市最快的车？等会儿啊，我很忙的，我有完了，有呢。你要忙，那你先走吧，这事我不做了。帮主上市，时间不等人了，也不要以貌取人。走的话就把安全带系一下。哎，好，安全带，安全带，帮主。这车能行吗？这是最快的车。我去，结个婚怎么还有挡路的呀？在这等你很久了，我准备把你捆在这里，然后用灭火器喷你。如果你把这淋干了，你就可以过去了。看我发现是我一件橡皮手枪。哎，我真的好想打他呀！别打，这好像也是我弟弟啊。哎，好吧，小舅子，要不这样，姐夫给你钱，拿去还。哎，我不要钱，我妈会把它没收的。哎，小舅子，我给你辆好车吧。我满了18，但是我没有驾照啊。哎，可是我还是好想打他呀。啊，对了，还有这个，我跟你穿这路飞的衣服一定是航海迷吧？这样姐夫送你个手机让你玩。这2年航海玩热血航线晋级玩法新模式上线，挑战航海玩最强 AI，但是这个 AI 角色也太强了，我昨天玩了1天也没玩赢1回，要不要试试？哎，这么客气干嘛，姐夫？没钱。哎，你这个弟弟也太生猛了吧！啊，结个婚要了我半条命。亲爱的，这是哪到哪呀？我忘记告诉你了，我还有3个弟弟。Good。哎，同学们，新员工小周啊，以后多关照他。好。哎，还有，不准欺负他。哎，没事。你好，我们怎么可以？你知道规矩不？帮老员工完成一下工作。哎，我让同学带杯咖啡啊！我现在去打杯咖啡。哎，我实在看不下去了，你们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这么欺负新同事的？大家都是同事，怎么回事？你们，小周，你去把这个位置扫一下。我实在演不下去了，什么情况？哎，小航，你们这公司什么情况？信不信我叫我爸开了你啊？都不要啊！你们这帮人，今天大扫除，一个都跑不了。对，我们这个高级酒店啊，不招待乞丐。怎么是你呀？混的还是这么惨，当时还好没接上你。你认识？我不认识，不认识。嘿，周周，你这在说啥啊？
怎么样，我这口罩好看吧？不错，好，你们下去。哎，你这口罩哪买的呀？怎么样，好玩吧？这是我在点淘 APP 买的，点淘现在9块9尝鲜节，新奇好物通通9块9。这个超高回头率的仿真人脸口罩就是在里面种草的。另外我还下单了鳄鱼咬手玩具和发光牙套，也是9块9，戳左下角就能买，现在还能领新人大额红包呢。哎，你还没长大呢，我的小祖宗。好了，你要去开会了。哦，对了，刚刚那2个小服务员你认识？对呀，其中有一个我追了他好久没追上。那你当初眼光可真差。对呀，可能当年太年轻了吧。啊！出去看，谁放你进来的啊？我操！出去，快！什么啊？你是新来的吧？长得还不错呀！王董事的缺个秘书，说的不是自己财务省礼物啊！谢谢王总。小乞丐，你来去人事报道。我是来找人的。你这人不识抬举是吧？王总，怎么才来呀？你哪个部门的？那公司是你家呀，在这拉拉扯扯的。小秦，开了。哎，这是我妹。你妹妹怎么了？妹妹就能这样了？妹妹就可以光年换日线？一点见面礼啊，下次不要这样了啊！谢谢嫂子。嫂子，你们还在这干嘛呀？叫经理！这帮主市面上最火的辣子。哎，我要等一下，这个廉价之物你怎么能入得了帮主的口？帮主，我给你请来一位著名的书法大家，他随便写2字都能价值上千万。1.87米，就腹肌。美女看了要窒息。帮主真帅！好，帮主，这下这副辣条就能配得上您的身价了。Good。给点钱吧爷，给点钱吧爷。太可怜了，我买了一份给你吃。奶茶又迟到了是吧？哎，刚好没吃早餐啊！今天迟到罚款500，再迟到罚1000。啊，再也不会了是吧？再给一次机会，再给一次机会。老主管，刚好你在这里啊。你那个申请报告我看思想觉悟差很多意思啊，明年再申请，好吧？秦总，人是时间不太够，再给点时间，一定改进，一定改进啊！哎，你这项思想觉悟就够了吗？来，小钱，你就这么管公司的？哎，帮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怎么来的？我走路来的。帮主，你怎么可以走路的？来，拿去代步，拿去代步。嗯，哎，这个小兄弟不错，以后多照顾照顾他啊。给点钱吧，爷爷，给点钱吧，爷爷。我操！瞎了眼啊！好事集团公子追你这么久，天天跟个臭乞丐混在一起，跟爸走。爸，这是不可能的。我们家族就指望着你攀上豪氏集团高职。哎，好公子。来，哎，丽丽，我给你新电影投了几个亿，还有，如果你听话的话，明年这个项目给你家里做。你在干嘛？拖走！哎，帮主，看，我这个是。哎，爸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你瞎了？没看见我在跟帮主聊今后的发展吗？哎，帮主，这是我的选儿。啊，你很有才华嘛。哎，你得分个水球给他玩玩。干嘛快接啊！